来看今天这条的经文，马太福音五章十四到十六节，一起来读。人是世上的光，人照在身上是人点的，不是放在灯底下，是放在灯台上，就照亮底下的人。你们的光也要这样照在人前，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便将荣耀归给你们在天上的父。好，感谢主。主耶稣希望我们是光啊！我们在约翰福音三章十九节看到，光来到世间，世人因为自己行为是恶的，不爱光，倒爱黑暗，定他们罪的就是在此。凡作恶的便恨光，并不来救光，恐怕他的行为受责备。那我们也是一样，求主帮助，让我们被光光照的时候，我们能够接受光的责备或者光的指引。当我们做光的时候，求主让我们也在真理中使别人能够接受真理。我们是世上的光。那么耶稣其实还讲了一句话，我们是山上的城。什么是山上的城？是山城呢？是让人家看得到。这个美国开国的清教徒们就希望美国是一个山城，让全世界的人都能看到该怎么样生活。那可是城市的建造也有相反的情形。那么在创世纪十一章有讲，有名的一个城在巴别啊，第一节，那时天下人的口音言语都是一样，他们说，来吧，我们要建造一座城和一座塔，塔顶通天，为要传扬我们的名，免得我们分散在全地上。这看起来没有什么不好，但是耶和华却败坏了这件事情，因为人有这颗心，要造一个塔，一个城，不要分散在地上，跟耶和华的命令是相反的。耶和华对亚当夏娃的吩咐就是要遍满全地，而不是聚在一个地方啊。他们就做了违反神心意的事情。那么然后城的美丽，城的庞大，也常常成为人骄傲的理由。那么事实上在圣经里面后来出现了另外一座城，就是耶路撒冷。那么得罪神的城就是巴别塔，或者索多玛、俄摩拉、罗马都有这样来形容的。那么世界上这些霸权，圣经里也有用高大来形容。巴别塔，塔顶通天，在但以理书第四章十一节有讲到，有一棵树，那树渐长而且坚固，高的顶天，从地极都能看得见。十二节，叶子华美，果子甚多，可做众生的食物。田野的走兽卧在荫下，天空的飞鸟宿在枝上，凡有血气的都从这树得食。这个树高大，高的顶天，连地极都能看得见。然后那么多的飞禽走兽是靠着这个树来生活的，就是把这个树形容成一个非常强大的力量。这棵树呢，指的就是巴比伦，这棵树指的就是历世历代所有的大城。那么这棵树跟那个城一样，有一个守望的圣者，四章十四节，大声呼叫说，伐倒这树。十七节，这是守望者所发的命，圣者所出的令，好叫世人知道。至高者在人的国中掌权，要将国赐予谁就赐予谁，获利极卑微的人执掌国权。那么城市的存在，希望是让人知道上帝的伟大。城市的存在不是一个坏事，神的国、神的家、神的教会，其实也是神的城。
神的城特别用那种比较文明比较坚固的方式来形容上帝家的永存和伟大啊，愿我们也像一座城被建在高处，让人看到上帝的国度的美好，让人知道上帝在人的国中神的国中都掌权。各位，但以理书讲这个巴比伦侵略了以色列，把耶和华殿中的物拿去放在自己的宫殿里面，最优秀的精英就带到了巴比伦的首都，然后就养他们，让他们为巴比伦来服务。那么但以理书在这种亡国被掳替强权异教徒工作的情形下写的。尼布甲尼撒做了两个梦，一个是看到一个巨像，一个是一棵大树，就是我们刚刚读的，都是高大无比。那么尼布甲尼撒看到这异象，但以理当然也看到这异象，但是所有的强权根据圣经讲都会过去，只有一个非人手凿出来的石头把这些强权都会打败，然后会成为一个永存的国度。那当然石头就是耶稣基督，那个国度就是神的国度。不过我特别觉得需要注意的是，尼布甲尼撒看到那个异象，但以理跟他说是上帝把权柄给你的，是上帝兴起巴比伦的，也是上帝拿去巴比伦的权威。神兴起神消灭都在神的手里，这个世界一切的变化都在神的手里，至高者在人的国中掌权。至高者不是只在神的国中掌权，也在人的国中掌权，他要把国赐给谁就赐给谁。所有的人不是只有基督徒，他们的生命气息动作都在神的手里。那么是在以色列亡国的时候，但以理看到一个异象，永存的国度是在上帝的手里，永存的国度在上帝的手里，我们却也在世界的国度中生活。世界的国度会过去，也抵挡上帝，但是它也有被神使用显出神伟大的地方。任何一个国家，包括波斯帝国、希腊帝国、罗马帝国等等都是啊。那么我们需要在我们生活中显出上帝的荣耀。那么很多人觉得要建立一个基督教的国度在这个世界上，有人说美国就是，我觉得不管是美国或者是旧约的以色列，都或多或少反映出一些尊主为大的情形。但是即便是大卫的国度，即便是所罗门的国度，我觉得基本上那还是世界的国度，只是他可能有比较强烈的对神话语的敬畏，但是随时这些国度都可能会倾覆，可能会失败。大卫会犯罪，以色列只是有比别的国家多的神的律法在那边写出来，神是在人的国中掌权的，但是神自己也有另外一个国度是属他的儿女，就是任何一个世纪里面属神的儿女他们所组成的国度。我们没有一个政治的组织，但是我们一起信一位真神，我们就是神国度的子民。我们在罪恶的世界，我们也纳税给该撒，我们也服从该撒的命令。那么有一些基督徒说，
教会的掌权者是耶稣基督，绝不是其他的人。所以当教会听其他的人命令的时候，这个是出卖主。但是我说不是的，我们的建堂，我们的规格通通都要给官员审核的。我们信友堂每年政府发各种通告来，包括消防演习，我们要听他们的，我们哪个地方不对，哪个地方对，哪个地方要改善。我们每年报税，我们也一定都是听国税局的。该杀的物要给该杀，神的物给神。求主帮助我们，神国人国都在神的掌管之中，人的国度会过去，神的国度到永远。神国和人国在世界上是一起进展的，神国是看不到的。教会里不是都是基督徒，只有神知道哪些是真基督徒。但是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传讲神的话，我们希望教会能够有神的话，有神的光在我们生活中。诗篇119篇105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路上的光。130节，你的言语一解开就发出亮光，使愚人通达。那么一样，当我们在世上要做神的臣，显出上帝的国度的样式的时候，我们需要上帝的话。那个上帝的话就是上帝的光。约翰福音第一章第九节，那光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那么希望我们的教会，我们基督徒做每件事能让人看到我们的主是真实的主。我们能够传讲，我们能够有好的行为，但是别人不一定信。我们的行为甚至也不一定好，但是我们总希望朝这个方向走。我们也要记得，就是不信主的人，他们在世事之上，他们的物理、化学、数学这些东西，通常不比我们差，甚至比我们好。那么我们不要不服气，我们是蒙拣选的，我们感谢主。但是我们真希望神帮助我们显出上帝在我们身上的工作。我第一个要讲的是以撒。列祖亚伯拉罕、以撒、雅各，以撒是最软弱的一个人。各位，我们不一定每个人都非常优秀的，我们不一定每个人都很能读书、很能唱歌，我们不一定能够琴棋书画个个都第一名。事实上，我再一次说，基督徒需要认识一件事：神拣选的实在很多是很平庸的，我们没有什么很优秀的，我们就更需要依靠上帝了。我们依靠上帝，不是要自己懒，就是我们谦卑，多学习依靠顺服上帝。以撒特点就是这一点，他真顺服神。那个马丁路德说，没有一个儿子会像以撒这么顺服，除了耶稣。那个亚伯拉罕献以撒这件事情，我们太熟悉了。我们通常焦点都在亚伯拉罕身上，一个做父亲的这样敬畏上帝，把自己儿子献上，这是很了不起。但是以撒的顺服也是不可思议的。我们顺服上帝，跟随上帝，我们要活得像盐、像光一样，都会有代价的，都会有我们吃不消的地方。不过我们感谢主，以撒就是很顺服、很平庸，但是神非常祝福他。在创世纪26章12节那里，以撒在基拉尔那个地方耕种，那一年有百倍的收成，耶和华赐福给他，就是以撒后来就成为一个大富户，非常多的牛群羊群，非利士人就嫉妒他。那么嫉妒他呢，哎呀，我们看古今中外人的罪行都差不多，常常是
最低级可是很普遍的嫉妒，就是损人不利己，只要你不舒服就好。那他们怎么做呢？在十五节，当他父亲亚伯拉罕在世的日子，他父亲的仆人所挖的井，非利士人全都塞住填满了土。那么他富裕，他被赶走了，十六节十七节。那么以撒呢，就在基拉尔谷支搭帐篷在那边。然后你就看到很稀奇的事情，十八节，当他父亲亚伯拉罕在世所挖的水井因非利士人把他塞住了，以撒就重新挖出来了。以撒他能够重新把它挖出来，而且呢叫这些井有名字哈。十九节，这得了一口活水井，那么基拉尔的牧人就争说这是我们的，以撒就说这个水井叫埃瑟，就是相争。显然相争以撒就让步，就退让了，他们就又挖了一口井，以撒的仆人又挖到井了，这个井叫西提拿，就是为敌的意思。以撒到哪里，嘿，他真是这福星啊，就挖到水了，挖到水敌人就把它塞起来，他就再换到一个地方又挖到水了。到第二十二节，他们又挖到一个井，这个井呢就叫做利和伯，宽阔的意思。那么最后他去别示巴这个地方，耶和华在夜间向他显现说，你不要怕，我会赐福你。以撒就在那里筑了一座坛，然后他的仆人又挖到一口井，他这时候非利士人就来找他了。第二十六节，亚比米勒原来把以撒赶走的，同他的朋友户萨和他的军长菲戈从基拉尔来见以撒。以撒对他们说，你们既然恨我打发我走了，为何到我这里来呢？二十八节，他们说啊，这句话太宝贵了，我们明明的看见耶和华与你同在，我们看见上帝跟你在一起赐福你保佑你，我们就说哎呀，我们还是跟你一起立约吧。二十九节，使你不害我们，正如我们未曾害你，一味的扣待你，而且打发你平平安安的走。就是以撒真是很温和的人，但是神跟他同在，不仅他挖到井，不仅他富裕，而且欺负他的人主动来跟他讲和，说的理由就是我们看见耶和华与你同在。那以撒的儿子雅各也是这样，他在他舅舅，就是他岳父拉班家帮拉班看羊，拉班骗他欺负他，但是他在那里工作不得已啊，他在逃难，拉班欺负他骗他，神还是祝福雅各，以至于雅各在帮拉班经营的时候，拉班的事业非常丰富，拉班就请求雅各，创世纪三十章二十七节，拉班对他说，请你人与我同住，因为我已经算定耶和华赐福于我是为你的缘故。哦，雅各也就得理不饶人，他说我没有来的时候你产业很少，现在是发大众多，耶和华随我的脚步赐福于你，这也是就是我走到哪里福气就到哪里，我现在要为自己兴家立业。那么后来他们中间还是有拉班对他欺骗，但是上帝让雅各学一个功课，我们也要学这个功课。若不是耶和华看守城池，看守的人就枉然警醒，
若不是耶和华建造房屋，建造的人就枉然劳力。各位，如果神没有赐福跟我们同在，我们就枉然劳力，枉然警醒。不过我也希望各位注意一件事情，圣经并没有说所以我们不要看守城池，所以我们不要劳力工作建造房屋。我们要的，我们要努力，我们要上进，只是我们要得到任何东西，我们需要走在主的路中。他的舅舅看到耶和华跟他同在，看到耶和华随着你的脚步祝福我。哎呀，我们求主帮助我们的生活能让人看到上帝是真的，上帝对我们是真实的爱，丰富的爱。约瑟跟上帝的同在也是别人看得见的，在创世纪39:3，他主人见耶和华与他同在，又见耶和华使他手里所办的尽都顺利，约瑟就在他主人眼前蒙恩，伺候他主人。这很棒啊！愿神祝福我们，使我们所在之处使别人得到耶和华的赐福。那么后来约瑟当然被下在监狱里去，那么约瑟的解梦后来使那个酒镇非常吃惊，印象深刻，他就要帮约瑟讲话，可是回去又忘记了。神让约瑟苦等了2年，法老做梦，梦没有人能解。哎呦，酒镇说，哎呦王，我想起来了，有人能解。2年前我在监狱的时候，有一个希伯来少年能够解。法老就说赶快把他叫来，约瑟就被立刻清洗得干干净净的，然后在法老面前解梦。法老的所有的臣仆，所有的那些术士解不了。法老跟约瑟讲，约瑟听了就说，哦，法老，这个梦的意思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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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说法老我告诉你现在应该怎么办，那个在梦里面没有的。然后创世纪41:38，法老听了就对臣仆说，像这样的人有神的灵在他里头。然后39，法老对约瑟说，神即将这事都指示你。各位，神看不见，神的灵也看不见，约瑟里面有神的灵居然被法老看见了。愿神的灵在你里面，叫你的家人看见，叫你的同事看见。那么后来但以理也是有这样的经验，在但以理书2:47，王对但以理说，你既能显明这奥秘的事，你们的神诚然是万神之神，万王之主，又是显明奥秘事的。我们的表现不一定能叫人看到，我们好的表现也不一定能叫人把荣耀归给主。我刚刚说了，光照在黑暗里，黑暗不一定接受光，但是我们求主帮助我们，求主让我们这些罪人在所在的环境中，虽然我们渺小，不一定有能力，更比不上约瑟或但以理他们，但是神的生命在我们里面，或多或少能够显出上帝的丰富和真实。我们能够成为世上的光，因为主的光照在我们里面，我们有上帝的真理，上帝的生命，上帝的爱，这都是光。光是爱，光是真理，光是生命，使我们能够或许神怜悯，让其他的人能够敬畏上帝，歌颂上帝。我们都软弱，我们常常活不出来，求主帮助，彼此祷告，让我们能够活出光的生活，让人看到我们里面的上帝。但是不要太指望人，
不要太指望，我们的指望总在上帝，不在我们的老板也喜欢上帝了。我们的指望在上帝，不在我们的家人也觉得我们的上帝不错了。愿我们发出光来，愿我们在任何一个角落，家庭里、社会上、学校里，我们都靠着主给我们的聪明、智慧和正直，见证主的真实，让人看到怎么生活才是对的。但是我们也承认，我们有很多的软弱，活得并不好。那么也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也能在人的软弱上显出神的智慧，让我们把神在我们身上的工作活出来，认定他，传讲我们的基督。我们活得不够好，但是这不妨碍我们的上帝是真的上帝。多领受神的话，多传出神的话，见证我们的主是真实的。我们祷告。天父，我们谢谢你的恩典和慈爱，求主同在帮助我们，让我们在罪恶的世界里面像明光照耀。主，我们实在没有骄傲的理由，我们实在没有夸口的理由，我们表现的并不好，我们也很多时候罪恶感很深，但是我们感谢你，你不丢弃我们，你继续怜悯恩待我们。不一定我们的钱特别多，不一定我们的学问特别大，但是就在我们这罪人身上，你显得作为，让我们不能不说，让别人不能不承认主在我们当中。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